我刚看到他就很纳闷，说1岁的孩子就得了，那一定是他身边家人传给他的嘛？真是让大家觉得说这背后的黑数很有问题哈。但是现在呢，我们都想说，得新冠肺炎会不会有什么样的一些症状呢？现在有一个很特殊的状况，就是会得新冠脚趾。你看看这些脚，真是让人很百思不得其解，怎么回事呢？好，现在找到原因了，原来是因为当身体被新冠病毒攻击的时候，会有一种对抗病毒的蛋白质，促使免疫力反应过强啦，所以呢，脚趾头就会产生像是冻疮的情况。许多人感染新冠病毒之后，莫名其妙地出现了新冠脚趾，就是脚趾出现像冻疮般的伤口，让人百思不得其解。在科学家经过血液以及皮肤测试之后，终于发现了原因，原来是一种对抗病毒的蛋白质，不只会攻击病毒，也会把人类正常细胞误认为敌人来攻击，使免疫系统反应过强而产生了副作用。研究也同时发现，出现新冠脚趾的患者通常不会有咳嗽、发烧、嗅觉、味觉丧失等其他较常见的症状。不过，得新冠脚趾和年龄有关，虽然会出现在各年龄层，但是在儿童以及青少年上比较容易发生。开始时不会特别疼痛，但是出诊时会极度痛痒。有的时候会肿胀通红到无法穿鞋，甚至无法走路，而这样的症状可能在持续几个礼拜或几个月内得到缓解。擦拭乳霜或者是服用药物，通常可以治愈。而新冠脚趾在疫情的初期比较容易看到，反而在 Delta 变种病毒流行之后并不常见。有专家认为是疫苗发生了一定的作用。目前科学家已经锁定免疫系统中与此病状有关的部分，进行进一步的研究。记者综合报道。美国前总统川普呢，他曾经在公开谈话中声称说，他位于华府的饭店生意兴隆，赚进了数千万元。不过众院监督委员会呢，最近取得了川普饭店的财务记录，却显示川普执政期间，饭店实际上呢是有7000多万美金的亏损的哦。川普饭店呢在公开财务申报记录当中就说了，2016年到2020年间的收益是1亿5600万美元，但众院就发现了，实际上呢亏损刚刚提到的7000万。这个资料甚至显示，川普向德意志银行申请了1亿7000万营建贷款的时候呢，获得了未公开的特殊礼遇，也就是说呢，让川普开始偿还本金的时程一口气往后整整延了6年。好，喜欢呢中天优质国际新闻的朋友们，请注意喽！全球大视野频道开会员了，邀请您一起来加入全球大视野频道会员，一起来支持林家元主持的国际直球对决、全球大视野节目，还有徐府的前进战略高地，以及汉堡主播郑义珍的正妹看世界国际新闻评论最佳品牌就在中天，请立刻到全球大视野频道首页右上方按下加入键，一起成为全球大视野的 family。全球大视野频道开会员喽！邀请全球大视野的忠实观众、前进战略高地和国际直球对决的忠实粉丝、正妹看世界的宝宝们，加入全球大视野频道会员，每月固定小额扣款赞助，支持中天继续做优质国际新闻与评论。请您到全球大视野频道首页右上方按下加入键，让我们成为全球大视野 family 会员，有独享福利，快来加入哦！